这就是我昨天露营的环境。昨天晚上风好大呀，那边那白色的就是一个垃圾圈，所以说我真的有点怕了，因为有垃圾圈就有可能附近的熊会来垃圾圈找吃的，所以我这个地方属于养鸡吃鱼，还好，平平安安过了一晚上。今天早上天好蓝呀，穿工作服，我想把饭先煮上，然后开始拆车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老狼。这里是日喀则，昂仁县下边的一个村子，旁边的一片空地啊，这山边，这附近是没有人家的。昨天晚上，这就是我的营地。昨天晚上刮了好大的风。说实话，真的，昨天晚上那个又刮风了，怎么的，有点害怕了。头一次在野外温区住，会给我吓这样。为什么啊？首先刮很大的风，我把帐篷刮丢，就是这个帐篷那儿呼啦呼啦的响啊。还好帐篷经受住考验没丢。另外一个就是看这儿，注意看这个袋子啊，看这条印儿了吗？看，它这一刮风，它就在这儿真的。然后车里边呢，听就像外边有人这样响了一晚上，就问你吓人不吓人？好了，如果有心的朋友们会知道，一旦老狼穿上这身衣服之后，就代表又要修车了。昨天上期视频大家伙知道，我这个车左前轮有异响，我现在要把它拆开看一下。哎呀，先把饭煮上吧。电源拿着太阳板电充上了，饭煮上，煮上饭一会儿一边拆，饭好了先吃饭。千顶的摇把，上次在云南借给一个房车，然后忘了拿回来了，不是人家忘还了，这个赶紧咱忘了往回拿，然后忘哪儿了？还有个撬棍子，像在新疆的时候似的，用撬棍给它拧起来吧。先把它支起来。那哥哥，有啥呀？把饭吃了，吃完了的。
轴承的框量太大了。里边轴承上也不缺油，咱就把它紧一下就行了。这个轴承上就算缺油了。看这个轴承上面基本上没啥油了，然后主要它响动还是因为轴承的间隙太大了。这是之前买来给传动轴打油的黄油，好与不好的头先用上比没有强。一个轴头500多。听听里边轴承响不响？会有响了，轱辘拆了吧。前轮，整个前轮就靠这一个螺丝，如果螺丝坏了，油封的弹簧，怪不得它会响。这是油封的弹簧，没什么大事儿。这边这个轴承磨的挺厉害呀，这边全是铁沫，整不好朋友们回去得把轴头换了，这轴头里边有磨损。这个油封虽然说坏了，但是还得给它装上去。不装上的话也不行，还会进土。这个油封是用来防尘防水的。要是想把它彻底弄好，就得把这个轴头总成都换了，这个羊角。我估计又得有网友说了，老狼你这车里啥都有啊，不有不行啊，它总坏呀。
哎，这回没有响了。好了，一点响没有了。就这个油封的弹簧在里边刮着响，另外它把那个可能挤进珠子里边吧，待会儿响一声，待会儿响一声。另外一个就是它这个前面轴承的间隙比较大，估计等我回家得把前面轴头的想法修一下了。饭好了，吃饭。车上还有土豆、腊肠，就是今儿修车不爱做了，到时候去县城买一点青菜。老话说得好，饱了不好吃，饿了才有命。昨晚上没吃饭，一早吃了饭真香。全都收拾完了，准备出发了。今天继续往前走，拜拜。